好，开始，秋美了。你觉得今天好不好玩？好玩吗？好玩，哪里好玩？我们有泡温泉。泡温泉，好。弘毅，今天哪里好玩？泡温泉。泡温泉就是泡温泉。李金慧，你觉得今天怎样？很好玩。很好玩。哪里好玩？泡温泉。泡温泉啊，那个嘞，许文轩。很好玩。很好玩，什么让你印象最深刻？淋雨最深刻。是啊。好，杨慧萍。那个泡温泉的时候很好玩。好，黄冠霖。泡温泉的时候很好玩。很好玩，来。张宏轩。泡温泉的时候很好玩。泡温泉。来，朱芳杰。泡温泉的时候很好玩。每个人都是泡温泉。吴嘉欣。走山路的时候很累。我印象最深刻。来。泡温泉打人的时候印象最深刻。郭文君也是泡温泉，来。爬山的时候很累。啊，印象最深刻的哦。我爬山，我永远都看到那个可以把树这样裹起来的那个藤乐，很印象很深刻啊。哦，好，啊，陈家辉。爬山让你印象深刻。好，今天哪里让你印象深刻？爬山的时候非常的累。爬山还有吗？那个游泳的时候蛮开心的啦。哦，好。好，廖子健，印象深刻。爬山的时候很累，可是去游泳的时候自然会觉得。好，啊，郑建新。泡温泉。泡温泉印象最深刻。啊，你呢？脚扭伤印象最深刻。来，周梦哲。全班去爬山。爬山印象最深刻。来。那个仲林。去温泉自然跌倒。哦，跌倒的时候。好。来，张伟伦。什么印象最深刻？泡温泉。泡温泉。啊，恩宇，什么让你印象最深刻？泡温泉啊。好，周星耀。泡温泉。泡温泉。全身。爬山。泡温泉跟爬山。好，嘉祥还是泡温泉爬山？来。玩水的时候泡那个热水澡，温泉那个。好，高峰安。就觉得很嗨。哪里嗨？因为那个在游泳的地方。哦，很嗨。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是跑了很长的山路，走了很长的山路。好，还有吗？然后还有在游泳池很嗨，很好玩。好，不会嘞。那个我在冰水池一直游泳，食物很好吃。为什么？因为那里泡热水太烫，我要吃，叫做冷鲜。所以冰水那边比较舒服。来，北冰。泡水的时候印象最深刻。好，来张震。吃饭的时候他喝水。什么？看猕猴。什么？看猕猴的时候。看猕猴的时候 ，OK， 好。我看到张震在树上跳。好。